魏帝曹睿亲自率军10万来据我军自长安，至汉中两条道路。赵云将军阻曹真于击鼓。另一条道路，乃我军粮道，要塞之处，名为街亭，需派重兵把守。若街亭无恙，则陇西一境无忧。 曹睿至此，又奇奈我何？丞相，末将愿带兵驻守街亭。将军虽勇猛善战，可此地以守不宜攻，用之不用力。将军，我对你另有重用。是。 下愿守街亭。有常，你平素随我规划军机，你当知道，我军远出，粮道乃全军命脉。街亭若失，我军就失去了前进据点，魏军将长驱直入。此次出兵，前功尽弃。 便是陇西三郡，已不保啊！属下知道，属下少年时便追随丞相，丞相克复中原之志，报答先帝之情，属下皆亲眼所见，异常耿耿不寐。素之所学，尽得自于丞相。阵前帐下运筹帷幄，未尝失算一策。丞相以一身报先帝，素。 愿以一身报丞相，此去守街亭，必戍立杀敌。丞相，敬请放心。你虽追随我多年，然军纪无情。若镇守有失，我绝不轻饶。属下既以身殉国，又岂会寄望于丞相徇私？此去有胜无败，愿立军令状。 此次北伐，系于右长一身，万万谨慎，不可轻敌。谨遵丞相教诲。丞相，右长虽熟读兵书，却从未领兵上阵。这个关口守街亭，能挡住张合的大军吗？
上兵伐谋，正是因为在下熟读兵书，才不至于痴人说梦，贪功冒进。你，丞相，王平将军久经沙场，不若就以王平将军为副将，辅佐马参军。丞相，伯约所言极是。马谡、王平听令。在。你二人率精兵25000，前往街亭驻守。是。右长。丞相有何吩咐？下寨必当要道之处，使敌军急切，不能偷过。安下营寨，便画4至8道地理形状图来给我看。谨遵丞相教诲。右长。丞相，凡事要与王将军商议而行，军令一出便不可以轻易更改。你若守住街亭，便是我军去长安第一功也。切记，切记。属下谨记，不敢有失。告辞。丞相，大军皆已被魏将军带走，丞相独留10000老弱驻守阳平，这是否太过危险？我派赵云阻断夏侯茂，以街亭要塞吸引魏军。魏军岐山至长安一线必然空虚，魏延可趁此机会夺取岐山。我军直下长安，则兴复大业不远矣。伯约，我待你与右长、吴二不必多虑，但言无妨。丞相如此布置，令曹真、夏侯茂方寸大乱，确实精妙。然而街亭事关重大，若街亭有失，丞相便无进军之路。右长精通兵法，愿他能够担当重任。
丞相说要当道下寨，此地正好啊，可令将士们伐木为帐，就地为营啊。上山看看。撤。参军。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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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玉，丞相千算万算，却未算出此山乃天赐之险，位置恰到好处，就可在山上屯兵。参军，临行前丞相再三叮嘱要当道下寨，如今有大道你不用，却屯兵山上，若魏军骤然杀到，四面包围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王将军但知口述丞相之命，却不知为将要因地制宜，真三岁孩童也。哎，参军，兵法云平高势下，势如破竹，魏军来到路口，我军平高投石投火，魏军必大乱。王将军不知，江东陆逊正是居高临下，埋伏杀的曹休、司马懿150,000大军，落荒而逃。此山非彼山呐、啊，这座山的水源在山下，若魏军断我汲水之道，我们的将士必定会自乱。丞相来信，请马将军务必遵从。你看，丞相再次叮嘱要当路驻守。王将军，你不过是个副将，在何处驻守轮不到你做主。传令，全军上山扎寨，等候魏军。魏军若断我水源，参军如何自救啊？孙子云，置之死地而后生。若魏军真断我水源，我军岂不死战？哪有自寻死路的道理？我素来熟读兵书，丞相诸事都要与我商议，几时轮到你来做主？传令，下寨。既然仲达有领兵之谋，那臣也应该让仲达亲自领兵夺回界亭，不知陛下意下如何？爱卿可否？臣愿为陛下一战。令张合将军为先锋，率本部兵马50,000前往界亭。将军，马谡驻扎的营口已经探得，这诸葛亮怎么能派一个天大的蠢材去守界亭呢？孙林、司马氏，快集结将士。亮之嘴也。我以为诸葛亮不会去阳平关。不去阳平关，那他会去哪里？